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师庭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那我们今天导读轮到或谁来导读？那么我们现在开始恭诵关圣帝君无魔真经，观考人业恶道心，真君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银河论，功过对错正己身，金银天下尘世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无魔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观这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化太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，关圣帝君魔真经，一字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，恶目所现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无因，所提合同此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，闻香导诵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结寇平定，魍魉邪魔鸟无踪影，先论修身诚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配求异端，分别异义，善良道义，善良道义，大道有限。凡物上至人为，上无借成立经狡诈偷破欺哄愚谋，比见弱小事权入善，以富压平利令智昏，辟除异端分别异力，大道有限。凡物上至凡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冥蛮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权入善，以富压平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以仗万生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痴迷，佛家一闻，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，克举禁言，难处下手。闻恶庄道明聪，陈良省察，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，弃之浮躁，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简恭，至诚如洗，暗示如漆，恶六慎独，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，不分勿谋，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，不信亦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临还罪非鸾行化，修身阐释未来之行，诵经明经依经实践，购物但改不有恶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使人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敏德丰，
曾子三省客卒涕疾，王乡枕亲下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刑，夫卒生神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内。老少皆难，采于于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犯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文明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智慧孝忠。同气长枕当类。兄有弟恭，亲有玉坤。言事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等后辈，家园益平。国体父德有志。机场鸟渡，孤少不灵。空中照摇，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挥斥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虎禽射。阴阳高和，相敬如宾。情有弊端，不交寡信。有访归亲，相视贵中。神有无是不断，地国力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地道宏。等城中国有真祥，金霸成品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暴力。修理仁义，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，一路无惊。燕子深秋，其心见。屈原短处，德平。正歌泰旦，精进不懈。万民之见，常有未生。子土业，积业古人。智慧走，为所不能。忠义贯长虹，汉凤山和内中金。坚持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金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坚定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水，千古常在。星斗维尔，万世长存。其有正公有美国，推训使天下平。人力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所呼亦成。孟子信善，是端之花。新北义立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与道。自大自高，自妙自灵。出无困无，第19载。汉贼所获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云水吞占，不昧忠心。资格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求前忠。忠臣易守，逆臣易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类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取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智贼参天，江洪中。肃穆山贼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成。成人取义，去邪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以仕途忠义心？公常仔细，八卦轮回。大开普度，芸众生。大考大业，愿大行。真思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
无义失信，无脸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语，余欲殆尽。无隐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厉，丝毫不苟，拈花言行。是切或抽，砥砺琢磨，是赌八蛇荡无尘，穷不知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，真谛妙理，心理垂视。告诫世，一步真谛。无谋真经，日日持诵，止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旁，精气所具，无有半点亏欠诚心。夭字不生，佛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该呈祥。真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言者继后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无魔真经，前诵至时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心斋护肤，时刻手。一扣再扣三扣，四扣五扣，六扣七扣，八扣九扣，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灰心，灵宝吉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桃心，天真收引化圣号。等待时至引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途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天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眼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稳言古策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会合同，婴儿要家。王徐柳前贤，请你把麦克风关上好吗？王徐柳前贤，请把麦克风关上哦，请把麦克风关上。明怀领任，请继续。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经典去超生，是得须来白羊子，香耳点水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邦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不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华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岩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
无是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风华显神通，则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绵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神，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魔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娘弥勒真，吾往次令记下生，周武南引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谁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绝灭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手，一空破三，四空无空，六空七空，八空九空，十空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杨明华。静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。您还领任稍等一下哦。王徐柳前贤，请把麦克风关上好吗？王徐柳前贤，请把麦克风关上。感谢慈悲。您还领任，我们继续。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本告请辞。忍扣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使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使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
当来下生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贤贤大德、师庭，大家晚安。或许今天导读之时完毕，谢谢大家的参与，晚安。谢谢明华领任导读哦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，谢谢各位领任，谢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，大家晚安。感谢领任慈悲啊，感谢优秀的前贤慈悲哦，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了，晚安了，哦，欢呼西坛主，晚安，晚安。